叫老周。好，叫叫哥哥的。莫了，来叫哥哥。叫阿贝。叫哥哥。阿贝。好点了，今天蚂蚁没吃半天多。那我叫你找两个瓶子给他绑。来，我拿两个石头给你来。石头不要了，瓶子大瓶。要要要要要，矿泉水瓶。保特瓶的。保特瓶哦。保特瓶的。要重的哦。啊。要重的哦。轻的就好了，保特瓶呢？像这个，哎，你过去你像这个的。啊，这边有一罐的，这边有一罐的。好喝。再拿一罐啊。好来。好。两罐在这边，往下面这样就撑住了。那个汽水，那个蛋掉鱼啊！啊，迄拢气拢走了，迄拢歹。哦，你哈，我讨钱嘞，我要吃呢，你啊！是啊，迄也无讲，迄气拢走了啊！嗨，好久没看到你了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啊，我要一个保特瓶绑绳子。好喝。在哪里？保特瓶在哪里？找啊！找啊！可找啦！派哪里啊？现在按摩浴巾。浴巾。保特瓶，保家，保家，我帮你吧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来，我把它喝光。这个要喝光干嘛？啊，拿那里的话放，就挂着就好了。是的，我喝光叫它结实。啊，我连换水哦。是呀、啊。哦、OK， Thank you， 爷爷把是 I W。Thank you。赶紧赶快喝啊！来唱歌，我们两个适合那么好的声音不唱歌。哦。